这样上堂课呢，我们讲咳嗽重点是它的定义，是吧？咳嗽有病因、有病机、有它的主要症状，它的定义是吧？第二点呢，就是重点就是病因病机方面第三点呢就是鉴别我上次是讲了，花了比较多的时间讲这个鉴别，尤其跟肺痨和肺癌要注意鉴别那么最后呢讲了辨证论治里面的辨别要点那么接下来呢我们讲这个治疗要点今天我们讲治疗要点，大家看这个幻灯咳嗽的治疗总则呢是宣肺理气那么降疫止咳，这是你们书上面提到的宣肺理气降疫止咳，这个实际上是治标我认为不是太合适以治标为主那么还要辨病还要辨具体的症型大家记住这个治疗的总则。外感咳嗽呢是驱邪利肺这个是外感，所谓驱邪就是风寒、风热、风燥驱邪利肺但是我认为外感咳嗽应该宣肺为主宣肺最好什么药常用的麻黄是吧？杏仁是吧？桔梗前胡这些药都是比较常用的宣肺。那么内伤咳嗽呢，那么驱邪止咳扶正补虚标本兼顾。那么实际上呢应该是扶正补虚，我认为扶正补虚应该放在前面扶正补虚为主，调理脏腑为主，然后才是驱邪止咳这是内伤咳嗽的治疗要点。那么对于久咳的病人咳嗽很久的病人，比较久的病人，我们以调理脏腑为主为什么？因为久咳的病人都是内伤咳嗽，内伤咳嗽跟脏腑有关系我们上堂课讲了它的病因病机跟肺、脾、肾、肝所以健脾清肝、养肺补肾内伤咳嗽呢，就是不要过于的心散就刚刚我说的，比如说麻黄这个细辛这一类的药，不要过于心散，过于心散它容易耗气是吧？耗气伤肺反而咳嗽更不好，所以大家要掌握这个原则。对于搓咳的，就是搓咳的多数是外感咳嗽那么我们忌脸色流茄就是一开始就收敛我说了，这个像米咳是吧？这个山萸肉五味子这些药那么忌脸色流车当因势利导宣畅肺气为主，以宣肺为主那么以前我记得我们的西医老师也是这么说的，一开始的咳嗽都不用这个止咳，尤其是这个中枢性的镇咳药，比如说可待因是吧？你们学了药理了，但是现在我发现西医好像这个原则越来越弱化了，他们在止咳的基础上抗菌素，大量的抗菌，1年、2年、3年这样抗菌素止咳他们经常用什么？我发现他们用氯盖克，氯盖克是什么为主是可待因为主的一个药那么因为很多病人，我就在门诊我也见到过，从他们科出来以后，呼吸科呼吸科不行，那么多抗菌素，给我3个抗菌素用下去也没有用，也还是咳嗽，就说你呼吸科没用。他有些人就会发出这样的声音来，让你听得很难受你们这么大的医院，这么大的教授，治个咳嗽也治不好他实际上有肺部感染是吧？所以现在我发现他们呼吸科就是抗菌素加可待因，我看他们有的就这样用很快他这个咳嗽可以平这是不是很好？那要听听他们呼吸科医生的意见但作为我们中医来说呢，还是忌这个搓咳的时候脸色流茄要不然很难好，容易导致其他的病变另外我上次也说了这第5个方面就是治痰和下气，尤其是对于这个慢性咳嗽的久咳的病人，要注重这个治痰和下气那么
金代的这个金元时期的刘和坚提出了这个咳嗽者治痰为先，治痰者下气为上，是吧？是以兰心半夏胜其痰，直窍陈皮，利其气那么所以就是说一般来说法夏配陈皮或者自然心配陈皮，自然心配直窍都可以这个是我个人的临床体会尤其是慢性的咳嗽用这个药对，这2个药对可以有很大的帮助，治痰和下气。当然痰多的时候，你那个法夏兰心用多一点，用量大一点痰少的时候舌苔不是很厚腻的时候，用量要小这个大家以后去到临床自己体会好，我们接下来呢就讲这个辨证论治里面的这个外感咳嗽辨证论治分外感咳嗽、内伤咳嗽外感咳嗽又分3型，是吧？内伤咳嗽上一届我们讲的全国统编的是4型，现在这一个罗教授这一边这个主编的是多了2型一个肺气虚寒，一个是寒饮犯肺，是吧？好，大家看第1型风寒袭肺。那么它的主要临床表现咳嗽那肯定是的主症。那么咳嗽的特点，气急短重咳嗽的特点那么也就是说我归纳它就是一个起病比较急一个呢这个病程比较短，再一个呢咳嗽比较重足咳嗽比较重足伴有这个气急咽痒，风寒外束内郁肺气肺气闭郁，就可以出现气急咽痒这个症状那么痰呢多数是稀白色薄，这个是毫无疑问的这个对于我们辨证是很重要。也就是说我们看到这个主症基本上就可以诊断这一型那么大家再看看次症。次症呢有时候我们学中医的就是这样，以辨证为主不一定每个症状都套上去，是吧？你看看我这里，我觉得你们记一个风寒表症伴随有风寒表症那就足够了。它里面跟我们感冒是一样的，鼻塞、流清涕、头痛肢体酸楚、恶寒发热、无汗，是吧？这是不是风寒感冒的症状？当然不一定每个症状都要具备只要有那么1-2个，比如说有鼻塞、流清涕就可以了，是吧？舌苔薄白，脉浮和浮紧。我在感冒也说了，这个脉象有时候是平脉来的，不一定是浮脉这个大家临床上慢慢去体会治疗的原则呢就是缩风散寒、宣肺止咳这个好理解既然以风寒肃肺嘛，是吧？缩风散寒为主宣肺止咳是治标。那么代表方是三奥汤和止嗽散这个是一直以来都是这2个代表方为主。三奥汤是哪3个？甘草、麻黄、杏仁。